好，大家好，欢迎来到 OWC。我是 Jerry 啊，我是 OWC Asia 亚太区业务副总啊，今天帮你介绍我们在 Computex 2023年的新品。哦，首先我们看到是说我们这次新推出的这个记忆卡系列哦，我们这个 Atlas 系列，我们有 SD 卡跟 CF Express Type B 的卡片哦，那有个高速的哦，还有这种专业级使用的。那这次我们一样有一起推出的是我们的读卡机哦，我们有这个双槽的哦，两个 SD 卡的读卡机，也有一个 CF 跟一个 SD 的读卡机，双槽的。那再来，我们有一个这个最快速的是 Thunderbolt 的哦 ，Thunderbolt 的对应的是 CF Express 卡的这个读卡机哦，那可以让你的卡片发挥到最大的功效，传输功效。OK， 现在为大家介绍是我们 OWC 的外接 SSD 的系列哦，我们有这个 Infoil Pro Mini， 非常的小巧、轻便、好带，也有这个 Infoil Pro Electron 哦，这也是一个内建2242的 SSD 哦，非常轻巧哦，适合在摄影外出使用哦。那也有这个是 Infoil Pro FX 哦，它是一个 USB 与 Thunderbolt 3共用的一个外接 SSD， 也就是说，当你插在一般传统的 USB Type A 上面的时候，一样可以读取。那你在接到 Thunderbolt 3的时候 ，Thunderbolt 3或4哦，你可以达到全速哦。那这是非常一个通用的产品。那也有这个是 Infoil Pro Infoil Express 哦，它是一个让你可以 DIY 安装你自己的2280的 SSD 的一个外接盒哦，非常适合 DIY 哦，你有多余的 SSD 可以把它装在这边使用。接下来介绍这个是 Thunderblade 哦，它里面是一个内建四个 N.2 SSD 的这个磁碟阵列哦，非常轻巧。那它是无风扇的设计哦，所以你看我们有做这个散热鳍片。那它的最大好处，因为无风扇，所以安静哦。那又坚固耐用，那搭配我们的 SoftRay， 你可以做瑞零、瑞一、瑞四、瑞五哦的这个设置哦，非常适合的剧组在外面工作多天，你很大量素材储存哦，非常适合用这个产品。那这个是也是我们去年底推出的，这个是 MiniStack STX 哦，这个产品呢，它就看起来就像一个 Mac Mini， 它就是让你堆叠在 Mac Mini 上面。那它除了是 Storage， 就是有储存功能之外呢，它还有 Thunderbolt Hub 的功能哦，也就是它可以扩充你 Mac Mini 的 Thunderbolt 4的那个扩充库哦，非常多功能一机多用的这个机种哦，适合 Mac Mini 的用户使用。那刚刚我们看完了外接的 SSD 的部分呢，那我们 OWC 也提供非常多内接的 SSD， 它也装在电脑里面有的哦。首先我们看到这个是 A8N2 哦。它就是这个是一个 PCIe 界面的 SSD， 里面可以装八个 N.2 的 SSD 哦，所以你的容量可以达到极大化哦。那跟搭配做 RAID 的使用呢，你的这个资料安全性更高哦。那这是 A8N2， 它适合装在一般的电脑机壳或 Mac Pro 2019哦的这个机器上里面哦。那如果你没有需要那么大 A8N2， 你也可以选我们这个是 A4N2。那它就是 A8N2 的一半，里面装四个哦 N.2 的 SSD 啊，一样可以搭配 SoftRAID 哦，做 RAID 的这个建置哦，对扩充你 Mac Pro 哦或者一般 PC 的这个电脑容量哦，非常好用。好，那除了标准的 PCIe 的界面之外呢，我们 OWC 最早做的最久就是做 Mac 升级的这个 SSD 哦，我们有这个 for 像这个是 for MacBook Pro， MacBook Pro 2016到2017年 No Touch Bar 的一个内建的 SSD 升级的套件哦。那我们也有各种通用型，比如说你有 Mac Pro、MacBook Pro、Mac Mini、你内部的 SSD 要升级呢，可以选用我们这个 Aura Pro X2 哦。我们 OWC 拥有产品最齐全的 Mac 升级套件哦，大家都可以上网去我们的官网搜寻看看哦。那除了 SSD 之外呢，我们也有全系列支援 Mac 电脑的记忆体哦，各种的容量尺寸规格都有哦，在我们的官网也有非常详细的这个选单哦，可以帮助你来做这个电脑升级。好，接下来我们介绍我们 OWC 现在最新推出的也是一个NAS 的系列的产品哦，这个东西虽然在亚洲我们还没开始销售，但我们很快就会在亚洲提供 NAS 的这个产品的服务哦。首先我看第一个哦，这个是一个 Jellyfish 哦，它是一个专门为影视团队做共同编辑使用的 NAS 哦，我们搭配了自己的系统。哦，那个使用者可以在多工的情况下，完成你的影片的设置。好，哦，接下来是这个 Jupyter 系列。好，哦，那 Jupyter 系列它是一个安全性高哦、稳定的储存装置，它提供你安全稳定的这个
纳什存储的功能。好，接下来这一台呢，它是一个八倍的这个 storage， 但它不是 NAS， 它是 DAS， 它是 Thunderbolt 3界面的。它的好处是，除了里面可以装8个 SSD 或硬碟之外呢，它还有自己带了我们的大颗的扩充铺哈。然后在侧边呢，你有一个 PCIe 的扩充插槽哦，你可以扩充，比如说你的影像截取卡哦，你的阵列卡或者是 10G 的网卡哦，都可以在那么扩充，所以它是一个多功能一体机的这个功能。那这个三个摆在一起呢，就是我们要展现，就是你一个影视团队，你在做影像编辑的时候，你可能需要多功，也可能需要快速哦。那这三台呢，都可以满足你在后期制作的储存的需求。影视工作者最终的这个冷储存的解决方案呢，或者是一些银行啊、博物馆啊，他们有大量的资料需要做长时间的冷储存，我们有提供，这个专门做冷储存这个外接磁带机的这个产品哦，就是我们的 Mercury Pro LTO 哦，它就是一台磁带机，但是是透过 Thunderbolt 界面哦，可以 portable 哦，与电脑连接哦。如果你有很珍贵的资料需要长时间的保存，那我们建议你一定要使用磁带机来做你最终的备份手段。目前市面上有新的一个流行的界面，就是 UDA2 的这个 SSD， 那我们 OWC 有相对应的产品哦，比如说我们有这个是一个可以把 N.2 SSD 转成 U.2 SSD 的一个转接盒哈，它可以内接使用。好，那也有这个 U2 Shuttle 哈，它是里面可以装4个 N.2 的 SSD， 变成一个大的这个 UDA2 的这个 SSD 哈，这也非常适合你内接使用。那除了这个内接的之外呢，我们也有哦2倍的这个 UDA2 的磁碟阵列，也有这种我们俗称烤面包机哦，这个拷贝机哦，你可以直接把 UDA2 的 SSD 插到里面做拷贝备份的动作哈、哦。那这个产品线目前我们还扩增了这个是 Flash EU4 哈、哦，它是一个机架式的，那它是一个 DIT 车哦上面的一个作业的一个机架式储存装置，那它还有扩充功能，同时呢，它也是支援 U.2 的 SSD 哦，这个非常适合这个电影剧组啊，这个外出使用哦，在 DIT 车上哦做这个储存跟扩充的使用。好，接下来介绍我们 OWC 的扩充系列哈、哦，我们 OWC 有非常齐全的大可产品，也就是我们说所谓的扩充哦设备哈、哦，那这个是我们今年最新推出的 Thunderbolt Go Dark。啊，顾名思义 ，Go Dark 就让你带出去的，它是可以取代你电脑的变压器。你有了这个，你可以对电脑、你的笔电供电之外，也有扩充的功能哦。它有多达11个 port 哦，那包含的这个 HD 图卡机啊，跟 2.5G 的这个网络的扩充，还有 USB HDMI 哦。这个详细可以到我们官网参考详细的规格。哦，那其他呢？我们有这个 Thunderbolt 4 Dark 哦，这是去年 Thunderbolt 4 Hub。还有全世界唯一自己带有 10G 网路的 Pro Dark 哦，还有高达14 port 的 Thunderbolt 14 port Dark 哦，那当然也有符合一般哦外出使用，你没有那么大频宽需求，你可以带这种 Triple Dark， 它是 USB 界面的哦，非常方便。那也有这种我们可以做双萤幕输出的 Display Link 的这个扩充器哦。那再来就是这个去年卖得非常好，卖到全世界缺货哦，它是 Thunderbolt 转 10G 网路的这个一个转接器哦。那现在 10G 的网路非常的普及了哦，很多环境你会需要连接到 10G 网路，那这个可以让你的笔电的 Thunderbolt 3转成 10G 网路，连接到那个你的 NAS 或 SAN 哦，完成你的工作哦，非常方便哦。那除了这个，我们自己 OWC 有全系列的 Thunderbolt 4的这个线哦，哦，从0.7米到2米都有哦，一应俱全哦，品质也非常的好哦，高速传输。我们非常耳熟能详这个储存阵列的这个大军哦，我们从1倍的、2倍的、4倍的哈、哦，从 USB 的到这个 Thunderbolt 的哈、哦，我们一应俱全哦，搭配我们自己的 SoftRay 哈、哦，我们做这个作为锐的建制锐，达成你这个资料安全性的目的哦，这个。我们这个系列除了卖空机之外呢，我们也有安装好我们自己的 SSD 或者硬碟的整机的这个解决方案哦。这个非常多电影专业的人士哦，他们喜欢用我们的产品，因为我们以 Thunderbolt 这个产品线为主哦。那现今 4K、8K 的这个影视拍摄，它的素材量非常大哦，你需要这个高速的储存装置哦来完成你的工作哦，提升你的效率。好，那最后呢，为大家介绍这个是我们。多年以来非常热卖的产品，这是 eGPU Box， 也就是外接显卡盒哈。那我们这个是从2015年的第一代哈出了 Node， 到现在我们这是第三代 Node Titan 哈。那我们在这个外接显卡的领域琢磨了非常久哈，所以这个产品
目前呢，哦，就是在市面上哦比较搭配最多就是比如 AMD 啊、NVIDIA 显卡哦，都可以支援哦。那我们这个是有个伸缩底板哈，让你方便带走哦，共用的概念哦。然后除了这个大台的，我们也有 Thunderbolt 转 PCIe 的转接装置哦。如果你的卡外接卡片没有那么大哦，比如说你是一个影像截取卡哦，或者是一个10G 的网卡，你不需要用那么大盒子，你可以选择我们这个 PCIe 的转接盒，它一样是透过Thunderbolt 3外接哦，所以这个也是非常方便哦。那今天这个就是我们 OWC 的 Computex 2023的介绍，我非常谢谢大家。